我们来继续看关于线程属性的一些操作。上一小节我们讲到了线程属性的一个分离属性，那么剩下还有三个属性是关于线程的栈的。接下来我们来研究一下线程的栈属性。首先来看一下线程栈的大小。对于进程来说呢，虚拟地址的空间它的大小是固定的，进程中只有一个栈，通常呢它的大小是不是会有问题的。但是对于多线程来说，同样的虚拟地址被所有的线程去共享，如果你创造了太多太多的线程，那么栈的累计大小它就超过了你的虚拟地址的空间，这个时候就没有办法去分配栈了，你需要去减少每一个线程的它的栈的大小。我们在创建线程的时候呢，它的栈是有默认的大小的，太多的线程你需要去把默认的大小去改掉。另外，如果你的线程使用了很多的自动变量，或者你的线程用了一个很深的栈增，那么这个时候呢栈的大小就不够用了，你要改变你的线程默认的栈的大小，让它比默认的大一点，那么这个时候就有机会去使用大量的自动变量。如果虚拟地址用完以后没有地方去为其他的栈去分配空间，你可以使用 mylog 函数或者 mmap 函数为其他的栈分配空间，并且你可以修改栈的地址。我们使用 psun attribute to set stack 函数来修改栈的地址还有它的大小。这个函数有三个参数，第一个参数是我们的线程属性变量，第二个参数是栈的地址，第三个参数是栈的大小。同样可以修改就可以去获取啊，我们用 psun attribute get stack 函数来获取线程的栈大小还有它的地址。需要指出的是，这个地址呢是栈的内存单元的最低地址，它不一定是栈的开始。对于我们普通的处理器来说呢，它的地址是从低往高增长的，所以这个最低地址呢是栈的开始。那么有一些处理器它的栈是从高往低增长的，这个时候它的最低地址是栈的尾巴，对吧，是栈尾，这一点需要注意。当然呢，有的时候我们不希望去改栈的地址，因为你去管理栈的地址是非常麻烦的，你仅仅需要去设置一下它的大小就行了。那么这个时候系统为我们提供了两个函数 psun attribute set stack size 还有 get stack size， 这两个函数呢是仅仅去设置它的大小或者是获取它的大小，并没有去修改它的地址。那么关于线程的栈地址呢，每一个操作系统呢它都有自己的限制，在 limits.h 里边呢它有了一个限制，对线程它的栈的大小有最低的限制，如果太小了你的线程肯定是不能用的，这是一个红。关于线程栈的修改，这个地址还有它的大小单位都是字节，我们如果想看到线程默认的栈的大小或者去看到它的最小的大小，可以去操作系统里边查一下。我们来简单的查一下它的这个 psun stack min 最小的栈大小是多少，然后用 ulimit-s 来看一下 10240、是这么多个字节，这个呢也就是一兆，大家应该会算吧。关于线程栈的大小的设置呢，我们可以在初始化的时候设置，然后呢设置好了用这个线程属性这个变量去传进去，那么你创造好了以后它的栈的大小自然就会改变。但是呢你也可以在使用线程的时候单独的使用这个函数去设置线程的栈大小，或者去获取线程的栈大小。也就是说线程的栈的大小呢它可以在使用的过程中去改变的。对于遵循 POSIX 标准的系统来说，它不一定要支持线程的栈属性，因此呢你需要在使用之前进行一个检查，有两种方法，你可以在编译阶段使用红去检查。那么关于线程的它的栈地址有一个红 POSIX thread attribute stack address， 那么关于线程的栈的大小它也有一个检查 POSIX thread attribute stack size， 你通过这两个符号的检查呢去可以看一下你到底能不能去设置线程的栈属性啊。当然这两个红呢定义呢是在 user include bits 下面的一个同文件中。还有一种方法是你在运行的阶段把另外一个红 SC thread attribute stack address传到一个 sysconfig 函数里边。那么我们之前应该学习过 Linux 操作系统一些基本概念啊， sysconfig 呢可以检查一些操作。我们在写程序的时候呢一般我喜欢用第一种方法，在编译的时候使用我们用一个
ETH DeFi， 看看它有没有定义过这个红，如果定义过以后，我们才可以操作现成的站属性。除了现成的站的地址和大小之外呢，站还有一个重要的概念，就是站尾的警戒区域。它用一个单词表示 gate size， 它表示警戒区的大小。那么这个警戒区域呢，是用来避免站溢出的。如果站溢出了，它在尾巴地方呢有一个扩展内存，这个 gate size 是那个扩展内存的大小。它默认呢是 page size 和字节，也就是在我这个操作系统里面呢，它是一个4096的。当然你也可以把它设为零，这个样子呢就不会提供一个站尾的警戒区域。同样的，如果你用一个函数去修改了站的地址，系统会认为你自己去管理站，那么警戒区域也会有无效的。这个就等同于你把警戒区域设为零了。同样的，我们可以手动的去设置它的站位警戒区域的大小，用一个函数 pthread attribute set guard size， 两个参数，第一个参数呢是现成的属性，这个变量，第二个参数呢是你要设置的警戒区域的大小，而且你也可以去获得用 get 函数去获得警戒区域的大小。由于不同的处理器和不同的操作系统呢，它对这个站的设置呢是不太一样的，所以我们整个对站的这个属性的修改，它可能会降低你的程序的可移植性。尽管你可能有很多种方法去尽量的去修改它，但是呢你不能保证你修改以后这个站的属性会应用在每一个操作系统都是可移植的，这一点你很难去确保。下面呢我们写一个简单的例子，我们就去设置一下站的大小就行了。关于地址呢我们就不做修改了，因为修改地址是比较麻烦的，我们绕过这一块。这个实例呢是非常简单的。在主线程里边，我肯定呢首先有个全局变量。哎呀，为什么要全局变量呢？这个线程的属性呢我要在子线程里边用到了，所以它定义成一个全局变量。那么主线程里边我先将它初始化，然后设置一下线程的分离属性，然后对它进行一下检查，我要检查它的站属性到底是不是支持，我要设置站的大小，所以检查的是 stack size。 设置完大小以后，我开始创建这个线程，然后召唤函数去链接这个新线程。在新线程里边我要去获取它的大小，那么获取站大小的时候呢，首先你要进行一个检查。我们来打开这个操作系统，来简单的写一下这个例子，给大家起个名字 thread attribute stack 点 c， 我要设置的是现成的站属性。这里边呢已经将一些简单的内容写了一下，创造一个新线程，然后新线程的启动历程我也写好了。接下来我先需要定义一个全局变量，是现成的属性，它是一个 pthread 类型的。attr attribute 杠 t， 这个属性名字我就起个 attribute 就行了。接下来在主线程中呢，你首先要将它一个进行初始化，使用 pthread attribute init， 将这个线程的属性呢进行一个初始化，只有初始化之后呢你才能去使用它。初始化完成之后呢，我们需要设置一下它的分离属性，因为这个时候呢我不是用默认的属性来创造了。pthread attribute set detach 是分离的意思， state 分离状态，两个参数，第一个参数是我们的线程属性 attribute， 第二个参数是它的分离属性，我们要将它设置成一个可连接的，使用一个红 pthread create， 然后是 join able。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使用 pthread 召唤函数去链接新的线程。接下来呢我们要设置一个线程的站的大小，在设置之前呢你需要检查你的操作系统到底支不支持这个关于站的设置。这个检查呢我用红定 if defi 来检查一下 if defi， 如果它定义过这个红就可以，这个红是persix， 然后是 thread 杠 attribute， 我需要弄的是 stack size， 然后是 stack size， 如果检查通过我才可以去设置。
类似 pthread 和 tribute。set stack size 设置栈的大小，同样两个参数，第一个参数是 attribute， 第二个参数呢是栈的大小。这个栈的大小呢，你不能超过默认的大小的。那么默认的大小呢，它也是用一个宏来定义的 pthread stack min， min 是最小值的意思，我就给它设置一个最小值。然后是 and if， 这个写法大家应该都会吧， if define 是一个宏定义的解查。接下来我们设置好以后，就可以创造新线程了。那么这个创造函数我已经提前写好了。然后我们回到子线程，子线程要干一件事，去获取它的栈大小。那么同样呢，先要进行一个解查，我把这复制一下就行了，回来然后粘贴一下，这个 set 变成一个 get， 这就变成了一个获取 get。 然后获取回的栈大小呢，需要放在一个变量里边，给它起个名字 stack size， 然后这要取地址啊，这个变量我需要提前定义了，它是一个 sst 类型的 stack size。获取到以后，我来将它打印出来 ，printful new thread stack size is。 这个 sst 呢，它其实是个整数，我用%d 打印出来就行了。打印 stack size。然后我们来编一下，看看有没有什么错误。哎，这个 thread stack min 未声明，说明我少包含了一个同文件，它需要包含 limit 点 h。好的，我把它包含进去，然后再编一下 swag function， 这儿有一个错误。我这个函数写错了，名字有一点点错误，把这个名字改一下 get stack s， 这回应该没有错了，来编一下。好的，我们来执行一下 attribute stack， 它获取到了栈的大小16384，说明呢我们这个操作系统它对线程栈的要求最小是16384。那么我来改一下这个程序吧，虽然在创建的时候我设置了一个线程的栈大小是一个最小值，那么在线程运行的时候我还可以改的，我改一下，先 get 以后，然后我再改一下，用 set 函数去改了它，把这儿改成一个 set。 当然你是不能超过最小值的，我先改一个比16384大一点的，16384我改成个9。改完以后呢，我再获取一下，然后呢我继续将它打印出来，改一下这个位置就行了。我们来打印一下，第一次我还没改的时候是创建的时候获取一个，然后线程运行的时候呢，我自己将它修改了 set stack size 改成另外一个数，然后再获取，然后再打印，这打印出两个数呢应该是不一样的，因为它自己又设置了一下。我们来编译执行一下，看看，我们看到了第一次它打印出来是16384，因为我在创建的时候呢把它设成一个最小值，然后呢紧接着我又自己改了一下，改成16389了。我们再改一下，
看看它的线程在默认的大小是多少。你像弄成一个默认的，那么我在创建的时候，我就把这个设置给去掉就行了。我把这一段屏蔽掉，不给它设置线程占大小，那么就是默认的。然后我再编译执行一下。哎，我们看到的啊，默认的时候呢，它是这么大啊，10485760，这个应该是实兆。我们再来变动一下这个程序，我要把它改的比最小值还要小。在这个地方呢，最小值是16384，我改成1638，小一点，看看它是什么效果。编译执行。大家看到了，我设置完最小值以后，它比最小值还要小，小的不可开交了已经。这个时候呢，你设置就失败了。其实虽然设置的1638，那么数量级整整小了10倍，但是呢，最后你获取到的是这么大，是默认的实兆。所以对这个线程站的设置呢，如果超过了它的最小值，那么你的设置其实就是一个失败了。